经常打呼噜会患上高血压，医生却有关联，还可能引发多种疾病。本以为只是一次例行常规体检，却发现高血压几乎到了警戒线，差点被医生送去急诊。事后看了心血管内科，做了10多项相关检查，指标却多为正常。那么高血压到底因何而起？上周在参加公司组织的体检时，杭州市民殷先生就遇到了这样一桩怪事。医生对应先生进一步诊查后，终于发现了病源所在。检验结果多项关键指标正常，为何还会得高血压？殷先生40多岁，参加工作后每年定时体检，多年以来，除了去年被查出血压略高以外，身体基本没有其他异常。当时血压计显示的数值只比标准压高出了一点点，我就没当回事，以为控制一下饮食，再锻炼就可以把血压稳定下来。没想到这次体检，血压一下子就涨到了120/170毫米后。殷先生说，体检医生让殷先生体检结束后，马上去心血管内科检查。由于没有家族遗传史，为了查找高血压的原因，心血管内科的医生建议做个全面检查，但心脏 B 超、肾脏 B 超、心电图、激素等数十项检查做下来，指标却均在正常范围之内。医生看着单子，开口问我晚上睡觉打不打呼噜。应先生说，当时他有点摸不着头脑，因为在他的印象里，打呼噜和高血压这2个词好像没什么联系。我回答医生，打，而且很响。他让我做个睡眠监测，第2天再去门诊复诊。殷先生告诉记者，睡眠监测的结果可以说是非常吓人。报告显示，晚上睡觉期间，我每隔10几秒就会有一次呼吸暂停，最长的一次持续了将近60秒。血氧浓度最低的时候只有 62%， 明显缺氧。门诊医生告诉我，这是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我血压高的根源可能就在于这里。他让我尽快购买呼吸机，睡觉时全程使用，同时配合口服降压药缓解症状。应先生说，家用呼吸机。受访者供图，打呼噜可能引发多种疾病，如有不适请及时就医。打呼噜为什么会引发高血压？浙江中医药大学附属第2医院、浙江省新华医院耳鼻喉科主任王燕表示，在许多人印象中，高血压这种病症多与不良饮食习惯或不良生活习惯相关，但实际上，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也是引发高血压的主要原因之一，且近年来有高发、年轻化的趋势。王燕解释道，简单来讲，呼吸暂停意味着人体含氧量变少，为了维持血氧浓度在合理范围内，机体会通过在单位时间内增大血液流速的办法来实现自我调节。好比一根水管，流速大了，压强自然就大了。当然，这只是原因之一。王燕告诉记者，人体长期缺氧还会影响内分泌功能，这是一个长期、缓慢的过程，积累下来的损伤会在某一刻显现出来，不能因为平时体检没问题就掉以轻心。临床上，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不仅会引发高血压，还会直接引发糖尿病、心肌梗塞等疾病，严重者会猝死。家用呼吸机。受访者供图，王燕指出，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多发于先天性鼻咽狭窄与下颌短小人群，在肥胖人群中也较为常见。根据病例来看，殷先生就是典型的因鼻咽狭窄导致夜间呼吸不畅的病患。打呼噜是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最主要、最明显的症状之一，另外可能还会伴有嗜睡、头晕头痛、多动不安等症状。王燕说，一般情况下，患者很难发现在自己身上显现出来的症状。如果有其他人提醒你打呼噜很频繁、很响，那么请一定要及时就医，医生会根据具体情况决定使用呼吸机进行正压通气治疗，或用手术纠正狭窄的气道。结合其他手段综合治疗后，相关症状会逐步改善。王燕说，打呼噜是病吗？它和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有何关系？
打呼噜在医学上被称为打鼾，它是因为呼吸道阻塞或者气道狭窄引起空气流动受阻，造成咽喉部软组织震动而发出响声。打呼噜到底是不是病，需要分情况而定。如果只是单纯的打呼噜，并且声音不大，睡眠的时候不出现憋气、缺氧等的情况，可以不认为是病。这个主要是因为打呼噜不会对自身造成什么不良的影响，正常人也可能会有打呼噜的情况，比如疲劳或者喝酒后，这种打呼噜多是一过性的。但是需要注意，如果打呼噜的声音比较大，而且还伴有憋气、缺氧，那就要考虑打呼噜是一种疾病。打呼噜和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是存在一定关系的。打呼噜严重到一定程度后，可以转变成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我们可以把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理解为严重的打呼噜，只不过在临床上诊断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是需要满足一定的条件的。在临床上，如果10秒不呼吸，就可以称之为呼吸暂停。如果7个小时内呼吸暂停达到或者超过35次，或者每个小时呼吸暂停的次数大于等于5次，就可以诊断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除了打鼾以外，还常常伴有晨起口干和头痛，白天嗜睡、精神不振、夜尿增多、注意力不集中、焦虑等症状。如果平时睡眠的时候打呼噜，而且还伴有上述的症状，那就需要警惕是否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了。2. 打呼噜为何会引起高血压？还有什么别的危害？上面已经提到了，单纯的打呼噜并不是什么疾病，而且也不会产生什么危害。我这里说的打呼噜其实是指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它本身是会引起高血压的。具体的机制可以总结如下：引起交感神经兴奋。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本身会引起交感神经兴奋，进而引起心率增快、心肌收缩力增强，这样的话会使血压升高。与此同时，交感神经兴奋还会促使人体分泌肾上腺素、去甲肾上腺素、多巴胺等物质，这些物质可引起血管收缩，而血液量就那些，所以可以引起血压升高。激活肾素、血管紧张素醛固酮系统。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引起的缺氧可直接损伤血管内皮细胞，这样的话可激活肾素、血管紧张素醛固酮系统。肾素、血管紧张素醛固酮系统被激活，可引起水钠潴留，进而使得血管内的液体增多，引起血压升高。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除了引起高血压以外，还会带来别的危害。具体总结如下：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可引起间歇性低氧和缺血再灌注，人体为了应对低氧，就会刺激肾脏分泌促红细胞生成素，这样的话，血小板的数量就会增加，可引起血液粘稠，从而增加栓塞性疾病的风险，比如脑梗死、肺栓塞等。缺血在灌注以后，会有大量的钙离子内流，并且生成很多的氧自由基，进而损伤血管，长此以往可增加脑梗死、心肌梗死、冠心病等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另外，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引起的高血压本身就可增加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增加糖尿病的风险。可能大家不太理解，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能引起低氧不假，但是它怎么能和糖尿病扯上关系呢？其实这个主要是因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引起的低氧和高二氧化碳会使内分泌紊乱，可造成胰岛素抵抗或者胰岛素分泌不足，从而增加糖尿病的风险。健康科普大赛，其他包括心律失常、精神异常、性功能障碍、肾功能不全、猝死等。